这首歌好，这个有听过女生唱一首非常经典台语歌，对不对？对，那个，但是你听到这首歌都有钢管，对不对？对，好，是有钢管，都有啊。我是说，算是牺牲我们的那个麝香，对麝香。所以现在牺牲我是不是？对，没有。好，那我准备服装一下，这样拉回正题。OK， 好，那带来这首歌，我就不介绍歌名，但是大家一听，大家应该都知道。好，那大家如果就是吃饱啊，会唱的话，对。可以唱啊，对不对？唱那几句大家应该都会唱。对，好，这也是一首台语歌。那他这首歌很多人唱过，对不对？对，是的，算一个经典歌曲啊。Thank you.